这就是种周线嘛，就说就跟你二大一个女人啊。啊，没对，没对，这吹牛。这房洗刷都16年了。那王学，王学没收他这绣花包，你知道不？这个一边推着直接一元修正气啊。以后娃是不是不修了？哎，高，实在是高。这风一刮就去到那南铺里了。往这头走。再走。走的哥哥去了。咋讲你啊？哎，这个纸盒没的好，羡慕不是人吗？你是把先喝就一般知道。先。啊。哎，退房退房。那个就说你爸爸光毛钱啊，退的不少。钱了，多钱你看着啊。你看爸爸表演啊。就走，就走。我切这个啊，退房的嘛。二哥拉，来，从爸爸爱上。你爱上。大哥跟上。光是最后呢，脚头贴就是前头呢。哦。把手指给去。放了就行了嘛。退房这么麻烦呢？看看这谁你远个咱们退钱。嗨，有仪式感呢。走，过去吃饭啦，吃饭啦。我知道快点吃了，晚上去我那有呢。你想你地方比我多就多。给师傅准备的多少的嘛？你看啥？看一下，牛肉。这说这个有你了还去了摆车子，那个走，我走。可以下了啊。你先走，俺自己忙着去。再吃饭吧。哎，这可能吃的不快。面，你要吃个面呢？啊，你吃辣椒辣不高？你看你那个嘴活不溜嘛，辣吧？啊？不辣。坐，吃面就该讲，快点啊！上来。你自己，哎，这，我死命。老坏了哎。王大哥还不要。爸给你不给啊？你个狗仗呢？来，这个啥年数这么油？我是个烧吧你是？啊，拆冰吃啊！你现在厉害很啊，吃饭都不要人喂了啊！都赶紧吃。那就21能修了啊！现在就收脱了，着急啊！喝的，21才23跟我说的才。啊，好，这个就给俺这个女人，给你两个有女人。这个班给一学去，今年没种菜了。再说题都得做这。我这挖哈呢。你顶多下去抱着娃走。走。来，18把往头上。真的吧？这个18。哎呀，揉着它了啊！啊，坐。这个大爸爸。
我早上挖的这么些，那个是大家把这耕啊，哦，收拾起来，好，开荒种地。那行。好豆子，学着点啊，长大以后就种地啊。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